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来做下自我介绍。我们是来自四川省通江县的乡村小学的教师廖占富、张新琼。为什么介绍要用这样的方式呢？因为我们是夫妻嘛。啊，可以看得出来啊，两位年纪有一点差距啊。你是多大年纪？我54岁了。您呢？40多岁吧。教几年级的呢？有几个年级就教几个年级呗。那你教什么科目的呢？所有的科目我们都教。是不是那个学校只有你们两位老师？曾经有我们两个老师一起度过了20多年，后来我们就分开了。那我们先说说在一起的事儿好不好？当初是怎么到的这个学校？当时那个学校是我的父亲，就是火田埂村的一个村主任。哦。他经常为我们学校没有老师恼火。我高中刚刚毕业了，他就要求我到学校去当代课老师。我不愿意啊，有点不愿意去啊。哦，因为还年轻嘛。对啊，我高中毕业了，也想在外面去闯一闯。哦，你当初是怎么去到那个学校？在高中毕业的时候，带着老师的嘱托去了火田埂村小学任教。那你第一眼看见大姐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情景？高挑的个儿，一个大姑娘，一个乌黑的秀发变成两个长辫子。大姑娘，那比你大8岁哦，大姑大姐姐。没想到她后来成了我的领导。那学校唯一的一位女老师。对，唯一的女老师。其实说到这儿啊，怎么说呢？我是老师，在教学这条路上，她是我真正的启蒙老师。当时由于没经过了专业的培训。第一次走上讲台，我清楚地记得我教的是一个2年级。我想我今天要测试一下孩子们的水平，我就出了一道考试题，其中一道题呢是2×6。考完试啊，全部孩子没有一个答对。我心里想，这么差的孩子怎么教呀？哎呀，心里很失望。于是说，张老师他就让我去听他讲课。下课后呢，他又来听我讲课，这样一来二去呢，我们就成了好朋友，就互相听课。你们俩是谁先提出的要交朋友？那时候到教的学生成绩非常好，就成了远近闻名的老师了，其他学校都要抢着他去带那儿任课。可是我们村里的家长和村干部就想用那些办法来留住廖老师。首先是我的父亲就告诉我，你年龄也不小了，廖老师可好的，你们就处朋友吧，主动的撮合我们。经过半年多的考虑，我答应了这件事情，我们结婚了。那谁求的婚呢？我们那个年代吧，是不像现在的年轻人，是典型的先结婚后慢慢的恋爱的。平凡的生活当中，彼此逐渐的积累情感。其实真的是，他虽然年龄比我大，但是懂得担待啊，懂得包容啊，而且呢，饭菜做得挺可口。饭菜挺可口啊！我能感觉到两位在生活当中应该是我们想象当中的相敬如宾的感觉。是吧？是。会吵架吗？两位老师之间会吵架吗？我记得生第二个孩子的那一天，预产期也就到了，但是他却跟我说没事，你去上课吧。我还真的以为没事，我就甩手去上课了。刚好那一天学校来了理发的人，我很想把孩子们的发都理一次，自己也跟着师傅学理发吧。到太阳快要落山的时候，我才回家，他就已经痛得脸色苍白。我刚跨进家门时，他又哭又闹，说我太心狠了，不管他的死活。我自己也知道错了，自己知道也错了，就默默地赶快准备。很愧疚。对。你们几个孩子？到现在说来，其实心里也很愧疚。我们两个孩子，一个男孩，一个女孩。挺好的呀，儿女双全。这说起孩子来，当时在学校，就我们两个老师都是复试班，没办法带着孩子上课，就把自己的孩子有时候背在身上，
稍微能够爬动的时候，我们做了一个沙发，也像嘉宾们坐的这种沙发，放两座沙发靠在一起，把孩子拴在沙发的中间，然后把沙发放在操场上有一棵大樟树的下边，孩子就一直围着这棵树玩，骑在树上玩。现在呢，每次到学校看到弯脖子树，那眼泪就不由自主的就来了。